苹果公司最新有一个暴露通知功能，只要有接触新冠肺炎的患者，就会自动发出警告。可能两个月前，其实台湾就已经跟那个 AI Lab 有合作一个类似的 App， 这其实有一些是侵犯隐私的一些考量。苹果公司最新有一个暴露通知功能，然后现在就是只要有接触新冠肺炎的患者，就会自动发出警告。不过我们台湾目前这边好像还没有开启，然后是由各个国家的卫生单位这边来决定。想问一下，说我们是有基于什么样的考量吗？应该是说它不是说开启啦，它应该是你只要 download 之后，就它不是 App， 你只要一改版更新了之后，它就会自动下载，所以它也不用 App， 就直接就有了。只有一个部分可能是由各国卫生单位看要决定怎么去就是说确定这个人是确定病例之后，那他怎么去在这个人的手机上面操作，这个部分可能要去了解。但是没有去做后续的一个规划，原因是因为在可能两个月前，其实台湾就已经跟那个 AI Lab 有合作一个类似的 App 了啊。那时候其实已经开发好了，那也把这个变成 Open Source 给各国的防疫人员参考。那当时没有开放让大家下载的原因，大概就是说，因为国内暂时也没有任何的疫情嘛哈，这个其实是要大部分的人都就是说这其实有一些是侵犯隐私的一些考量的，那这个都可能要需要一些国内的一些共识，都 OK 了之后，大家才能用，这会比较好一点的。